is, and then when you're competing against guys that are 23, you know, this is the third generation of competitors that I had to go against and beat. Like nobody that I started with is still doing this. Nobody. And if they are doing it, they're doing it in Masters. They're not doing it at the top level open division like I am. But guess what? I could have easily just won today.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I could have easily won today. Just one or two adjustments. 磐石炼肉，拒绝撸铁。今天分享6个都是练背的划船类动作，6个动作依次递进，有逻辑关系的，一定要顺序观看。第一个，屈腿硬拉。那这个动作呢，是练背最基础的动作，所有划船类动作都是由这个动作衍生变化而来。落地的，那落地的是最基础的，那它的最大的作用是腿、腰、背联动，耗费体力也是最大的。当然，它也能够使训练者使用更大的重量，但是呢，腿至少要占掉一半，然后呢，腰一部分，背一部分，所以它呢，兼有功能性训练，整个身体的这个运动能力的训练，然后呢，还有背的厚度训练，所以呢，这种训练不会练出你背的所谓的那个精度，它就是以力量，然后呢增加肌肉维度是它的训练要求。那现在你看到的是半程，全都会落一下。为什么它要落这一下？是为了让动作的节奏更好，就是从下往上拉起来。如果你没有落这一下呢，总是反复的做，你的身体节奏、肌肉的收缩节奏会被打乱。而且这种半程的，它因为基本没有了腿的参与，那它大量的重量都会集中到你的背跟腰上，你能够明显的看到它背的收缩非常好，比刚才落地的那个收缩要更好，要更集中于背部，或者叫孤立于背部肌肉的训练。所以为什么很多健美运动员都喜欢做这个运动，包括了尼克沃克。而且呢，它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就是呢，它节省了体力。因为你要知道，体力在你后边练完之后的恢复日里面，它会抢走你身体的营养。就你吃进的东西，你能够吸收的那些东西是有限的，是拿来恢复体力，还是拿来长你的目标肌肉？这个一定要想好。所以我更推荐半程的，全程的是用来做功能性训练用的。好，又递进了一步，反手划船。那他没有做正手划船，咱们反手划船这个动作呢很少见。我能够看到呢是那个卡特叫 Cutter， 他有点喜欢做这个。记住啊，反手划船主要练的是什么？小圆跟港下，小圆跟港下。很多博主都说这个能练背阔，那个是属于跟我看的不是一本解剖书。因为你想，反手一定是夹肘，夹肘会肩袖关节会动，所以呢是小圆跟港下，还有呢菱形，然后呢再加上呢背阔肌的中上部这几块肌肉，它跟大圆跟背阔关系不大。你看他现在做的这个是不是小圆一部分大圆？因为呢你不可能完全夹肘，你一定存在于夹肘与收肘之间，你的控制力没有那么好，所以呢会有一个假象，
以为自己练到了大圆跟背阔，那是因为你夹肘夹的能力不够。如果你真的把肘夹住的话，你就会感觉到还有一部分三角肌后束会参与。这个是练什么呢？背阔肌中上部的。其实不是练小圆跟冈下的，是练背阔肌中上部的啊，不对，对，错了，斜方肌中上部的，对不起，斜方肌中上部的。再递进，哑铃斜板，这个呢就是属于相对孤立的背部的训练了，省腰。这个呢就从增肌再逐渐的转到精细化训练。哑铃训练它跟杠铃训练的区别是什么？哑铃的更灵活，它两个是分动的，它叫开放式训练动作，杠铃呢叫封闭式训练动作。开放式训练动作呢，两边分别用力，那其实它对动作的要求，控制能力要求更高，所以你不可能用过大的重量，而且呢，哑铃一定是幅度更大。我要说一遍啊，你看它后边的那个哑铃架，从小到大排的多齐呀！这种整齐的哑铃架，我就没在中国任何一个健身中见过。所有的，这就是区别。好，回到动作，它用的呢是对握把，是对握的。我稍微往后一点，它这个太快了。对握的，对握呢非常像呢单臂哑铃划船，它只不过改成了双臂。练的是哪儿？斜方肌中部，斜方肌中部的厚度，斜方肌中部的厚度。记住啊，所有的划船类动作全都是跟厚度有关系的，所有的下拉类动作基本都是跟宽度有关系的。这个健身房是纽约的那个 Powerhouse 总店。还有一种就是手心朝后的，科米尔做过，科米尔做过。好了，咱们现在从俯卧的转到了坐姿的，坐姿的就更能够集中你背的收缩能力，而且呢还能够做顶峰收缩，这个是所有俯姿训练所无法做到的，就是坐姿的可以做顶峰收缩，因为它是把这个从上下的力换成了横向的力，横向的。不管你是正握的、对握的，还有反握的，坐姿，只要你是坐姿，一定要做顶峰收缩，背的中部。现在他做的这个，他将要做这个优台克的一个下拉类的训练。这个呢，他做的是反手。这个呢，应该说呢，介于划船跟下拉之间，我就给它算作划船了。因为它，你看啊，它是两个练背的视频，我给它揉在一块儿。那个反手的俯身划船，跟这个是姐妹动作，一个是由下往上，一个是由斜上往下。记住啊，这个动作很容易你觉着它是练背阔的，因为什么？就是因为你两个肘没有办法往里边收紧，夹不住。但是你看它的这个背，你看看是哪儿，是什么地方的肌肉，它的伸展跟收缩更明显，一定是斜方肌、小圆肌、冈下肌，是这些部位，而不是大圆跟背阔。
所以很多博主胡说八道。记住啊，反手的基本上都是背的中上部。这个逻辑链是由最基础的到这种练分离度或者呢练精细训练的，一个逻辑。但是这个呢也只是冰山一角，因为练背的动作非常非常多，各种角度，对吧？你看到了吧？小圆、港下、斜方肌、中部动作最厉害。你看到背阔肌动作很厉害吗？到这就没有背阔了，对吧？还有三角肌后束，这个才是反握下拉的这个划船的能够训练到的肌肉。好，那下一次咱们会解他的手臂的超级组训练，练爆2三头，那敬请期待下次分解。分享知识是一种美德。当我们每个人都在不断分享知识，我们社会将变得越来越好。非常感谢您观看本期视频，如果对您有所帮助，请您分享给您的朋友。希望您一键3连，点赞、收藏、分享，谢谢。回见了您得。In this call out, I feel like he was just overall a little bit more visually appealing than Stu. Obviously, Patrick is a very aesthetic guy. I thought he was in pretty good shape here for what we've been seeing from Patrick. I'd say this was pretty close to around the same as the Legion version of Patrick, which was a good version of Patrick. I just felt like as this call-out went on, I think Stu started to fade a little bit, and Patrick seemed to get a little bit crisper. He seemed to pop a little bit more as the call-out went longer, and towards the end, my eyes were drawn to Patrick. But I still felt like this call-out was between the two of them. I thought the two of them moved into the official second call-out here, which is going to be for placings 5 through 8, along with Patrick and Emir. Now, I felt like